大疯子吼，这个是伊的花，这平常是无抬头看，拢无看到，这花细啊蕊啊尔，这抬头注意看会到。这大疯子当初的因情是因为要治疗一点麻风病，麻风病就是热身疗养院那个疗麻风病的病人在治疗麻风病用的，起码拢超过100年啊，这样被人保护老树。